店里的冰箱给卖了，这个冰箱卖了90块钱，今儿就给抬走了，门都关不上了。你忙吗？好了。忙吗？再抬过去一起。我妈说，把上边的财神爷都撕下了，留下。这冰箱也用够本了。我发现呢，这家用电器到10年以上就不行，彻底报废。这个是满爸我俩那年结婚，08年结完婚，后来买的，用了14年。妈妈，家用电器是不是一用10年以上就完事儿？我这冰箱还卖90块钱，还真没少卖。我寻思就给30了，还换了一个纱窗，哎，这回好了，后边敞亮了。经过我看大家的评论加私信，我们决定小冰箱定薄荷绿色的了，干干净净的。说红色有点太跳跃了，先给咱们定。对，放到后边的话，红色有一点暗扎眼，然后放那块儿。太突了，然后白色又跟这个墙有点也突，就说定个我家水机的这个颜色，就这种的小薄荷绿色。那个小红色的是好看，红色的得是在灯光特别亮的情况下放非常好看。趁着这会儿没啥事儿，我和满爸我俩把这个后边收拾收拾，看看这下边冰箱一挪走，这块就是空地方挺大了，然后我把前面那个小黑棍搬过来了。粘这个纸，这是那天我买的一卷10块钱，买的特价的，粘了一个这种胶，好看不？这花我也没看啥花，就寻便宜就买了。一会儿这边都给它粘上。我这店没有油烟机，一炒菜油烟可大了，就得定期换这个东西。我妈在这帮我干了一天活，这要接孩子去了。接完孩子回来我安排你啊，这做不动饭了，今晚这别做了。整个后边算是干出来点模样了。哎呀妈，太好了！你俩接孩子去吧，完我接着收拾。今儿给俺娘也累坏了，是吧？还在网上还给我找各种好东西往这块怼吧。这玩意儿你搁个小置物架立起来。跟你说干净的，还买个置物架，东西都摆着呢啊！又给支个小微波炉，刚才完了热个菜啥，我妈说就方便了。能不开火尽量不开火。嗯呐，我这嘎达太热了。好，特别方便。你走吧，这家今天都给累懵了啊！好。我们出来吃口饭，今儿一天呐，真出活啊！干完了，吃点好吃的，一会儿就回家了。是干净利索了，干净了吧？吃的我准备啊，我这么，我没白收拾，是不是？这嘎我给你搁一个什么？你说？啊，消毒柜儿，哎呀，像小板架子似的，啊，干净。那盘子碗的话就干净了，不落小飞虫了。我给你整一个那，是不是焕然一新？我这后厨搁这一层，3、2天就回来了。焕然一新呗，这多好啊！咱们在这里边就干点活，做点饭，心情也好啊。利索。完了这块吧哈，整个小置物架哈，把这些东西都挪到这上面了，是不是？那买一个那个行。我都给你买了。哎呀。咱家粉丝都说了，让我多给你撒撒娇，一撒娇就有好事儿。我这可不是啥的，一撒娇啥都弄出来了，啥都回来了，是不？我妈让我把家里头这个净化机也拿来了，这现在不行啊，孩子天天放学上店了，我们晚上就都在店里吃饭了。什么？我给你拍那个。要不每天下班走太早了。正好这样能放起来，搁小置物架，搁那上面。
我这个昨天一天没白干这活是吧？利索。我也不知道是用啥用的，瞅瞅。这下有成就。你这手哈，你是用咱家那个爆炸眼儿？不是，是爆炸眼吗？嗯，瞅瞅这手烧手。我得抹点小白药膏。看我这手，不戴点手套。整的，哎呀妈呀，全是都爆皮了，这得几天能好？抹点芦荟胶。抹点白药膏，不是白药膏，还有那小蓝小绿膏，漂亮，这屋里是干净。咋干净？反正就这么2平米，2、3平，后边后厨地方太小了，已经让我们给用到极致了。那块小，咱们整的那叫家巧子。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啥都有。我这挺知足的了。买那玩意儿不好吃啊，尤其夏天它不卫生。等小冰箱过2天到了就好了。他给订货了，订的是薄荷绿色的。对，咱家粉丝都说薄荷绿色的好看吗？干净。行吧，夸夸我吧。好。还让我给你啥奖励？不要了。行，挺好的。这利索。